蒙嘉慧1973年8月3日生于香港，出世前父母便离异，小时候跟外婆长大。14岁那年，蒙嘉慧同母异父的妹妹跳楼自杀，让蒙嘉慧不得不独自承担自己与婆婆的生活，这也养成了蒙嘉慧独立的个性。1997年，与郭富城一起合作拍摄手提电话广告，获得恩师杜琪峰赏识，签为其下一人，晋升娱乐圈。1998年，与刘青云合作主演杜琪峰执导的电影《非常突然》，这是他的首部电影作品，获得第十八届香港电影金像奖最佳新演员提名。1999年，参演杜琪峰执导、刘德华、刘青云主演的电影《暗战》。其仅仅5分钟的经验让娱乐圈认识了蒙嘉慧。2000年加入无线电视，同年在《新鲜人》中担当第一女主角。11月，在吴启华、林保怡主演的时装医疗剧《妙手仁心 II》中饰演冷酷医生何心妍。2003年，与罗嘉良联袂主演改编自倪匡科幻小说《卫斯理》的同名电视剧《维斯理》，饰演第一女主角白硕。2004年，与刘嘉玲、张柏芝、朱茵主演电影《求爱上上签》，于2月25日上映。蒙嘉慧饰演一个爱冒险的酒吧老板。之后分别于2006年、2008年出演了大热剧集《法证先锋》和《法证先锋2》。在谈情准博 Only You 只有您担任女主角。2013年蒙嘉慧约满无线转签香港电视。2014年3月播出的反恐题材电视剧《叛逃》是她在 TVB 的最后一部作品。蒙嘉慧与郑伊健的恋情当年也是热门话题，只因为郑伊健之前的恋情都是轰轰烈烈，双旗夺面，至今都被时常提起。真有意见1992年与邵美琪恋爱7年分手，之后与梁咏琪交往，7年后分手，蒙嘉慧成为继任一见嫂。据说两人因为同样喜欢打羽毛球而相识相恋，同样恋爱7年，期间分分合合传闻不断，不过最终不负众望修成正果。2013年1月28日，郑伊健与蒙嘉慧在东京低调完婚。郑伊健通过微博承认婚讯，邵美琪和梁咏琪都送上了祝福。但是让人遗憾的是，这对娱乐圈高颜值夫妇却公开承认不要孩子，坚决做丁克一族。如今43岁蒙嘉慧看起来胖了不少，不过对此郑伊健表示，无论